你在干什么呀？一起来跳柳公红啊。不是吧，难道只有我一个人觉得无聊吗？只有你们这些沙雕才喜欢看这种沙雕视频吧？江江，你们看我新买的衣服好看吗？不是吧，你这丑不拉几的衣服显得你又黑又矮又胖的，你是不是有钱没地方使啊？别不开心了，吃点雪糕降降火。这个雪糕可贵了，你还买了这么多，一定花了不少钱吧？下马威可是专门买回来给大家吃的。这么有钱啊，不得不说女人赚钱真容易，不像我们男生赚钱那么辛苦哈。哎呦，羡慕不来哦。也没有很贵啊，你要不要吃？我可不敢吃，谁知道干不干净呢。你听说你对我表妹有些误会了。莫总，她是您表妹，冒犯了。那么喜欢抬杠，这倒是提醒了我，有个职位非你莫属啊。